明月光，為何又照地堂？寧願在公園躲藏，不想喝湯。任由目光留在漫畫一角，為何望母親一眼就如罰留堂？孩童只盼望歡樂，大人只知道期望，為何都不大懂得努力體恤對方？大門外有蟋蟀，回響卻如同幻覺。Shall we talk? Shall we talk? 就當重新手拖手去上學堂。陪我講出我們最後何以生疏，誰怕講，誰會可比得過孤獨探過？難得可以同坐，何以要忌諱赤裸？如果心聲真有療效，誰怕暴露更多？你別怕我。熒幕發光，無論什麼都看，情人在分手邊緣只敢喝湯。若沉默似金，還談什麼戀愛？寧願在發聲機器面前笑着望。成人只寄望收穫，情人只聽見承諾，為何都不大懂得努力珍惜對方？螳螂面對蟋蟀，回響也如同幻覺。Shall we talk? Shall we talk? 就算牙關開始打震，別說謊。陪我講出我們最後何以生疏，誰怕講，誰會可比得過孤獨探過？難得可以同坐，何以要忌諱赤裸？如果心聲真有療效，誰怕暴露更多？陪我講，陪我親身正視眼淚誰跌得多，無法講，除非彼此已失去了能力觸摸。鈴聲可以寧靜，難過卻避不過。如果沉默太沉重，別要輕輕帶過。明月光，為何未照地堂？孩兒在公司很